老师的宝宝们，好久不见了。然后呢，天气转凉了，又到了可以穿短靴的好时候啦。那今天跟你们分享三款 Joypeace 真美式的三款好看又百搭的短靴。首先跟你们分享这一款呢，是拿破仑短靴。为什么叫拿破仑短靴呢？因为它的鞋帮就像拿破仑蛋糕一样长，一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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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上去，那拿破仑蛋糕就是酥酥脆脆那个一层一层一层，感觉很好吃的样子。然后它的颜色也是，鞋底的颜色是一个彩色的一个鞋底，然后它整个鞋的一个皮质是一个全牛皮的，非常细腻的一个质感，穿在脚上也会很舒服。我很喜欢它整个的一个设计感就比较的酷，又比较的清新，因为这个颜色很好看。那它后侧的拉链是一个这样子的，就穿上去很方便，然后比较适合平时上班也 OK 啊，然后通勤也 OK。 我现在穿上去给你们看一下，然后像秋天啊，这就是一个白色的一个马丁靴，可以搭配一个素一点的一个小毛衣，然后一个小短裤或者一个小短裙，然后当然也可以外面穿一个风衣，也会很好看。接下来给你们分享的一款就是今年真美是非常非常火的这个热恋靴，然后它呢整个是一个牛仔的设计，就是它这个是牛仔的布料嘛，然后就是穿得很舒服，包括它搭配了一个非常有个性的，然后是可以拆卸的一个钻链，穿上呢就可以公主范，然后呢摘掉呢就比较的那种酷的那种感觉。然后再看它的鞋底，它鞋底呢是有一些高的，搭配一个圆头的设计，就显得比较的圆润大方。像入秋了呀，或者说是冬天，我们就可以穿一个小的一个皮裤呀，小短裤，然后搭上一个暖暖的毛衣，再穿上这样一个热恋靴，就会比较好看。然后这一套呢，就是一个条纹的毛衣，然后可以搭我的热恋靴，旁边有这样不灵不灵的小链子。非常有冬天的感觉。最后这双呢也是我最近非常喜欢的，它是男朋友马丁靴，然后呢它这个颜色也是非常适合今年的冬天，就是那种可以搭短裙，然后搭短裤，然后卫衣啊风衣啊都非常百搭。它的皮质也是这种非常软非常舒服，就是上脚穿的时候吧，就也不会觉得脚也不舒服的地方，因为我们有的时候走路或是逛街会比较的就是时间久嘛，像这个就比较适合通勤啊逛街，然后鞋底也是很高的，是很多女生的心机一种的必备。然后它这个也是一个包脚的一个设计，非常的可以显腿的比例，可以把这个腿拉得非常的长。然后这个男朋友短靴就是我搭了一个衬衣，然后里边一个小吊带，然后可以搭一个简单一些的裤子，也是比较适合逛街，往出去玩，然后就会很舒服。